炉香赞，炉香乍热，法界蒙熏。诸佛海会悉遥闻，随处皆祥云。诚意方殷，诸佛现全身。那摩香云盖菩萨摩诃萨，那摩香云盖菩萨摩诃萨，那摩香云盖菩萨摩诃萨。开经偈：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，愿行如来真实道，愿证如来真实境。那摩本师释迦牟尼佛，那摩本师释迦牟尼佛，那摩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愿我及一切众生，今未来际，遍一切处，身口意自然流露佛知、佛见、佛智慧、佛境界、佛功德。愿我及一切众生，自然契入如来知、如来见、如来智慧、如来境界、如来功德。大方广佛华严经卷第71，入法界品第39-12。尔时，善财童子于普救众生妙德夜神所，闻菩萨普现一切世间调伏众生解脱门，了知信解，自在安住，而往寂静阴海夜神所，顶礼其足，绕无数匝，于前合掌，而作誓言：圣者，我已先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我欲依善知识学菩萨行，入菩萨行，修菩萨行，住菩萨行，唯愿慈哀为我宣说菩萨云何学菩萨行，云何修菩萨道。时比夜神告善财言：善哉善哉，善男子，汝能依善知识求菩萨行。善男子，我得菩萨念念出生广大喜庄严解脱门。善财言：大圣，此解脱门为何事业？行何境界？起何方便？作何观察？夜神言：善男子，我发起清净平等乐欲心，我发起离一切世间尘垢清净坚固庄严不可坏乐欲心，我发起攀缘不退转位用不退转心，我发起庄严功德宝山不动心，我发起无住处心，我发起普现一切众生前救护心，我发起见一切佛海无厌足心，我发起求一切菩萨清净愿力心，我发起住大智光明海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超过忧恼旷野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舍离愁忧苦恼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舍离不可异色声香味触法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舍离爱别离苦怨憎会苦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舍离恶缘愚痴等苦心，我发起与一切险难众生作依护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出生死苦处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舍离生老病死等苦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成就如来无上法乐心，我发起令一切众生接受喜乐心。发誓心已，复未说法，令其见至一切智地。所谓若见众生乐着所住宫殿屋宅，我未说法，令其了达诸法自性，离诸执着。若见众生恋着父母兄弟姊妹，我未说法，令其得遇诸佛菩萨清净众会。若见众生恋着妻子，我未说法，
令其舍离生死爱染，起大悲心，与一切众生平等无二。若见众生住于王宫，才女侍奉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得与众圣集会，入如来教。若见众生染着境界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得入如来境界。若见众生多嗔恚者，我为说法，令住如来忍波罗蜜。若见众生其心懈怠，我为说法，令得清净精进波罗蜜。若见众生其心散乱，我为说法，令得如来禅波罗蜜。若见众生入见愁林无明暗障，我为说法，令得出离愁林黑暗。若见众生无智慧者，我为说法，令得般若波罗蜜。若见众生染着三界，我为说法，令出生死。若见众生智意下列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圆满佛菩提愿。若见众生住自力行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发起利益一切诸众生愿。若见众生智力微弱，我为说法，令得菩萨利波罗蜜。若见众生愚痴爱心，我为说法，令得菩萨智波罗蜜。若见众生色相不惧，我为说法，令得如来清净色身。若见众生形容丑陋，我为说法，令得无上清净法身。若见众生色相粗恶，我为说法，令得如来微妙色身。若见众生情多忧恼，我为说法，令得如来毕竟安乐。若见众生贫穷所苦，我为说法，令得菩萨功德宝藏。若见众生住止园林，我为说法，令彼勤求佛法因缘。若见众生行于道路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去向一切至道。若见众生在聚落中，我为说法，令出三界。若见众生住止人间，我为说法，令其超越二乘之道，住如来地。若见众生居住城廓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得住法王城中。若见众生住于四隅，我为说法，令得三世平等智慧。若见众生住于诸方，我为说法，令得智慧见一切法。若见众生贪行多者，我为彼说不尽关门，令其舍离生死爱染。若见众生嗔行多者，我为彼说大慈关门，令其得入勤加修习。若见众生痴行多者，我为说法，令得明智观诸法海。若见众生等分行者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得入诸乘愿海。若见众生乐生死乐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厌离。若见众生厌生死苦，应为如来所化度者，我为说法，令能方便示现受生。若见众生爱着五蕴，我为说法，令其得住无依境界。若见众生其心下列，我为显示圣庄严道。若见众生心生骄慢，我为其说平等法忍。若见众生其心谄曲，我为其说菩萨执心。善男子，我以此等无量法施设诸众生，种种方便教化调伏，令离恶道，受人天乐，脱三界缚，住一切智。我实遍得广大欢喜法光明海，其心一畅，安隐世悦。复次，善男子，我常观察一切菩萨道场众会，修种种愿行，现种种净身，有种种常光，放种种光明，以种种方便入一切智门，入种种三昧，现种种神变，出种种音声海，具种种庄严身，入种种如来门，
忆种种国土海，见种种诸佛海，得种种辩才海，照种种解脱境，得种种智光海，入种种三昧海，游戏种种诸解脱门，以种种门去一切智，种种庄严虚空法界，以种种庄严云遍覆虚空，观察种种道场众会，集种种世界，入种种佛刹，忆种种方海，受种种如来命，从种种如来所，与种种菩萨聚，与种种庄严云，入如来种种方便，观如来种种法海，入种种智慧海，作种种庄严座。善男子，我观察此道场众会，知佛神力无量无边，生大欢喜。善男子，我观毗卢遮那如来，念念出现不可思议清净色身，既见是已，生大欢喜。又观如来于念念中，放大光明，充满法界，既见是已，生大欢喜。又见如来一一毛孔，念念出现无量佛刹微尘数光明海，一一光明，以无量佛刹微尘数光明而为眷属，一一周遍一切法界，消灭一切诸众生苦，既见是已，生大欢喜。又善男子，我观如来顶级两肩，念念出现一切佛刹微尘数宝焰山云，充满十方一切法界，既见是已，生大欢喜。又善男子，我观如来一一毛孔，于念念中出一切佛刹微尘数香光明云，充满十方一切佛刹，既见是已，生大欢喜。又善男子，我观如来一一相，念念出一切佛刹微尘数诸相庄严如来身云，遍往十方一切世界，既见是已，生大欢喜。又善男子，我观如来一一毛孔，于念念中出不可说佛刹微尘数佛变化云，示现如来从初发心修波罗蜜，具庄严道入菩萨地，既见是已，生大欢喜。又善男子，我观如来一一毛孔，念念出现不可说不可说佛刹微尘数天王身云，即以天王自在神变，充遍一切十方法界，应以天王身而得度者，即现其前而为说法，既见是已，生大欢喜。如天王身云，其龙王、夜叉王、乾闼婆王、阿修罗王、迦楼罗王、紧那罗王、摩侯罗伽王、人王、梵王身云，莫不皆于一一毛孔，如是出现，如是说法。我见是已，于念念中生大欢喜，生大信乐，量于法界萨婆若等，昔所未得而今始得，昔所未证而今始证，昔所未入而今始入，昔所未满而今始满，昔所未见而今始见，昔所未闻而今始闻。何以故？以能了知法界相故，知一切法为一相故，能平等入三世道故，能说一切无边法故。善男子，我入此菩萨念念出生广大喜庄严解脱光明海。又善男子，此解脱无边，普入一切法界门故，此解脱无尽，等发一切智性心故，此解脱无际，入无际判一切众生心想中故，此解脱甚深，寂静智慧所知境故，此解脱广大，周遍一切如来境故，此解脱无坏，
菩萨智眼之所知故，此解脱无底，尽于法界之原底故，此解脱者即是普门，于一世中普见一切诸神变故，此解脱者终不可取，一切法身等无二故，此解脱者终无有生，以能了知如幻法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影像，一切智愿光所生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变化，化生菩萨诸圣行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大地，为一切众生所依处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大水，能以大悲润一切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大火，干洁众生贪爱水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大风，令诸众生速疾去于一切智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大海，种种功德庄严一切诸众生故，此解脱者如须弥山，出一切智法宝海故，此解脱者如大乘锅，一切妙法所庄严故，此解脱者犹如虚空，普容三世佛神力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大云，普为众生于法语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净日，能破众生无知暗故，此解脱者犹如满月，满足广大福德海故，此解脱者犹如真如，悉能周遍一切处故，此解脱者犹如自影，从自善业所化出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呼想，随其所应为说法故，此解脱者犹如影像，随众生心而照现故，此解脱者如大树王，开覆一切神通花故，此解脱者犹如金刚，从本以来不可坏故，此解脱者如如意珠，出生无量自在力故，此解脱者如离垢藏，摩尼宝王示现一切三世如来诸神力故，此解脱者如喜床摩尼宝，能平等出一切诸佛法轮生故。善男子，我今为汝说此譬喻，汝应思维，随顺悟入。尔时善财童子博寂静因海业神言，大圣，云何修行得此解脱？业神言，善男子，菩萨修行十大法藏得此解脱，何等为实？一修布施广大法藏，随众生心悉令满足；二修境界广大法藏，普入一切佛功德海；三修堪忍广大法藏，能遍思维一切法性；四修精进广大法藏，去一切智恒不退转；五修禅定广大法藏，能灭一切众生热恼；六修般若广大法藏，能遍了知一切法海；七修方便广大法藏，能遍成熟诸众生海；八修诸愿广大法藏，遍一切佛刹一切众生海，尽未来劫修菩萨行；九修诸力广大法藏，念念现于一切法界海一切佛国土，成等正觉常不休息；十修净智广大法藏，得如来智，便知三世一切诸法无有障碍。善男子，若诸菩萨安住如是十大法藏，则能获得如是解脱，清净增长，积极坚固，安住圆满。善财童子言，圣者，汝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其已久如。业神言，善男子，此华藏庄严世界海东，过十世界海，有世界海名一切净光宝，此世界海中
有世界种，名一切如来愿光明音，中有世界，名清净光金庄严，一切相金刚摩尼王为体，形如楼阁，众妙宝云以为奇迹，住于一切宝璎珞海，妙宫殿云而覆其上，净秽相杂。此世界中来往古世，有杰名普光床，国名普满妙藏，道场名一切宝藏妙月光明，有佛名不退转法界音，于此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我于尔时作菩提树神，名具足福德登光明床，守护道场。我见彼佛成等正觉，示现神力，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即于此时获得三昧，名普照如来功德海。此道场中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法树威德山。我时命中还生此中，为道场主业神，名殊妙福智光。见彼如来转正法轮，现大神通，即得三昧，名普照一切离贪境界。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一切法海因身亡。我于彼时身为业神，因得见佛成世供养，即获三昧，名生长一切善法地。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宝光明登床王。我于彼时身为业神，因得见佛成世供养，即获三昧，名普现神通光明云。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功德须弥光。我于彼时身为业神，因得见佛成世供养，即获三昧，名普照诸佛海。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法云因生王。我于彼时身为业神，因得见佛成世供养，即获三昧，名一切法海灯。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智灯照耀王。我于彼时身为业神，因得见佛成世供养，即获三昧，名灭一切众生苦清净光明灯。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法勇妙德床。我于彼时身为业神，因得见佛成世供养，即获三昧，名三世如来光明藏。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狮子勇猛法智灯。我于彼时身为业神，因得见佛成世供养，即获三昧，名一切世间无障碍智慧轮。赐有如来出兴于世，名智力山王。我于彼时身为业神，因得见佛成世供养，即获三昧，名普照三世众生诸根行。善男子，清净光阴庄严世界普光明床劫中，有如是等佛刹微尘数如来出兴于世。我于彼时或为天王，或为龙王，或为夜叉王，或为前闼婆王，或为阿修罗王，或为迦楼罗王，或为紧那罗王，或为摩诃罗伽王，或为人王，或为梵王，或为天身，或为人身，或为男子身，或为女人身，或为童男身，或为童女身，悉以种种诸供养具供养于彼一切如来，亦闻其佛所说诸法。从此命中还及于此世界中生，经佛刹微尘数劫修菩萨行，然后命中生此华藏庄严世界海娑婆世界，执迦罗鸠孙陀如来成世供养，得三昧，名离一切尘垢光明。四执居那含摩尼如来
城市供养得三昧，名普现一切诸刹海，四执迦摄如来城市供养得三昧，名演一切众生言音海，四执毗卢遮那如来于此道场成等正觉，念念示现大神通力，我实得见即获此念念出生广大喜庄严解脱，得此解脱已，能入实不可说不可说佛刹微尘数法界安利海，见彼一切法界安利海一切佛刹所有微尘，一一尘中有实不可说不可说佛刹微尘数佛国土，一一佛土皆有毗卢遮那如来坐于道场，于念念中成正等觉，现诸神变，所现神变一一皆变一切法界海，意见自身在彼一切诸如来所，又亦闻其所说妙法，又亦见彼一切诸佛一一毛孔出变化海，现神通力，于一切法界海一切世界海一切世界种一切世界中，随众生心转正法轮，我得速集陀罗尼力，受持思维一切文义，以明了智普入一切清净法藏，以自在智普游一切甚深法海，以周遍智普知三世诸广大义，以平等智普达诸佛无差别法，如是悟解一切法门，一一法门中悟解一切修多罗云，一一修多罗云中悟解一切法海，一一法海中悟解一切法品，一一法品中悟解一切法云，一一法云中悟解一切法流，一一法流中出生一切大喜海，一一大喜海出生一切地，一一地出生一切三昧海，一一三昧海得一切见佛海，一一见佛海得一切智光海，一一智光海普照三世遍入十方，知无量如来往昔诸行海，知无量如来所有本事海，知无量如来难舍能施海，知无量如来清净戒轮海，知无量如来清净开人海，知无量如来广大精进海，知无量如来甚深禅定海，知无量如来般若波罗蜜海，知无量如来方便波罗蜜海，知无量如来愿波罗蜜海，知无量如来力波罗蜜海，知无量如来智波罗蜜海，知无量如来往昔超菩萨地，知无量如来往昔住菩萨地无量劫海，现神通力，知无量如来往昔入菩萨地，知无量如来往昔修菩萨地，知无量如来往昔至菩萨地，知无量如来往昔观菩萨地，知无量如来昔为菩萨时常见诸佛，知无量如来昔为菩萨时尽见佛海劫海同住，知无量如来昔为菩萨时以无量身变生刹海，知无量如来昔为菩萨时周遍法界修广大行，知无量如来昔为菩萨时示现种种诸方便门，调伏成熟一切众生，知无量如来放大光明普照十方一切刹海，知无量如来现大神力普现一切诸众生前，知无量如来广大智地，知无量如来转正法轮，知无量如来示现相海，知无量如来示现深海，知无量如来广大利海，彼诸如来从初发心乃至法灭，
我于念念悉得之见。善男子，汝问我言，汝发心来其已久如？善男子，我于往昔过二佛刹微尘数劫，如上所说，于清净光金庄严世界中为菩提树神，闻不退转法界因如来说法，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于二佛刹微尘数劫中修菩萨行，然后乃生此娑婆世界贤劫之中，从迦罗鸠孙陀佛至释迦牟尼佛，及此劫中未来所有一切诸佛，我皆如是亲近供养，如于此世界贤劫之中供养未来一切诸佛，一切世界一切劫中所有未来一切诸佛悉亦如是亲近供养。善男子，彼清净光金庄严世界今犹现在，诸佛出现相续不断，汝当一心修此菩萨大勇猛门。尔时寂静阴海主夜神欲重宣此解脱意，为善财童子而说颂言，善财听我说清净解脱门，闻已生欢喜，勤修令究竟，我昔于劫海生大信乐心，清净如虚空，常观一切智，我于三世佛皆生信乐心，并集其众会，希愿常亲近，我昔曾见佛为众生供养，得闻清净法其心大欢喜，常尊重父母，恭敬而供养，如是无休懈，入此解脱门。老病贫穷人，诸根不具足，一切皆泯寂，令其得安隐。水火即亡贼，海中诸恐怖，我昔修诸行，为救彼众生，烦恼恒炽然，业障所缠缚，堕于诸险道，我救彼众生，一切诸恶趣，无量处毒苦，生老病死等，我当悉除灭，愿尽未来劫，普为诸群生，灭除生死苦，得佛究竟乐。善男子，我为之此念念生广大喜庄严解脱，如诸菩萨摩诃萨深入一切法界海，悉知一切诸劫数，普见一切刹成坏，而我云何能知能说彼功德行？善男子，此菩提场如来会中有主业神名守护一切成增长威力，汝亦彼问菩萨云何学菩萨行，修菩萨道。尔时善财童子一心观察寂静阴海主业神身，而说颂言，我因善有教，来诣天神所，见神处宝座，身量无有边，非是着色相，既有于诸法，劣智浅识人，能知尊境界，世间天极人，无量劫观察，亦不能测度，色相无边故，远离于五蕴，亦不住于处，永断世间疑，显现自在力，不取内外法，无动无所爱，清净智慧眼，见佛神通力，身为正法藏，心是无碍智，既得智光照，复照诸群生，心即无边业，庄严诸世间，了事皆是心，现身等众生，知是悉如梦，一切佛如影，诸法皆如想，令众无所着，为三世众生念念是现身，而心无所住，十方便说法。
无边诸刹海，佛海众生海，悉在一尘中，此尊解脱力。时善财童子说此偈已，顶礼其足，绕无量匝，殷勤瞻仰，辞退而去。尔时善财童子随顺寂静阴海夜神教，思维观察所说法门，一一文句皆无忘失，于无量身心、无量法性、一切方便神通智慧、意念思则相续不断，其心广大，正入安住，行义守护一切成业神所，见彼业神作一切宝光明摩尼王狮子之作，无数业神所共围绕，现一切众生色相身，现普对一切众生身，现不染一切世间身，现一切众生身数身，现超过一切世间身，现成熟一切众生身，现速往一切十方身，现遍摄一切十方身，现究竟如来体性身，现究竟调伏众生身。善财见已，欢喜踊跃，顶礼其足，绕无量匝，于前合掌而作誓言：圣者，我已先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而未知菩萨修菩萨行时，云何饶益众生？云何以无上摄而摄众生？云何顺诸佛教？云何尽法王位？唯愿慈哀为我宣说。时彼业神告善财言：善男子，汝为救护一切众生故，汝为严净一切佛刹故，汝为供养一切如来故，汝欲助一切劫救众生故，汝欲守护一切佛种性故，汝欲普入十方修诸行故，汝欲普入一切法门海故，汝欲以平等心遍一切故，汝欲普受一切佛法轮故，汝欲普随一切众生心之所乐于法语故，问诸菩萨所修行门。善男子，我得菩萨甚深自在妙音解脱，为大法师无所挂碍，善能开示诸佛法藏故，巨大誓愿，大慈悲力，令一切众生住菩提心故，能作一切利众生事，积极善根，无有休息故，为一切众生调御之师，令一切众生住萨婆若道故，为一切世间清净法日，普照世间，令生善根故，与一切世间其心平等，普令众生增长善法故，于诸境界其心清净，除灭一切诸不善业故，誓愿利益一切众生，深恒普现一切国土故，示现一切本事因缘，令诸众生安住善行故，恒示一切诸善之时，为令众生安住佛教故。佛子，我以此等法师众生，令生白法，求一切智，其心坚固，犹如金刚那罗焰藏，善能观察佛力魔力，常得亲近诸善之时，摧破一切业惑障山，及一切智助道之法，心恒不舍一切智地。善男子，我以如是净法光明饶益一切众生，及善根助道法时，作十种观察法界，何者为实？所谓我知法界无量，获得广大智光明故，我知法界无边，见一切佛所知见故，我知法界无限，普入一切诸佛国土，恭敬供养诸如来故，我知法界无畔，普于一切法界海中，示现修行菩萨行故，我知法界无断，
入于如来不断智故，我知法界一性，如来一因，一切众生无不了故，我知法界性净，了如来愿普度一切诸众生故，我知法界变众生，普贤妙行悉周遍故，我知法界依庄严，普贤妙行善庄严故，我知法界不可坏，一切智善根充满法界不可坏故。善男子，我作此十种观察法界，集诸善根，伴助道法，了知诸佛广大威德，深入如来难思境界。又善男子，我如是正念思维，得如来十种大威德陀罗尼轮，何者为实？所谓普入一切法陀罗尼轮，普持一切法陀罗尼轮，普说一切法陀罗尼轮，普念十方一切佛陀罗尼轮，普说一切佛名号陀罗尼轮，普入三世诸佛愿海陀罗尼轮，普入一切诸乘海陀罗尼轮，普入一切众生业海陀罗尼轮，即转一切业陀罗尼轮，即生一切智陀罗尼轮。善男子，此十陀罗尼轮以十千陀罗尼轮而为眷属，恒为众生演说妙法。善男子，我或为众生说闻会法，或为众生说思会法，或为众生说修会法，或为众生说依有法，或为众生说一切有法，或为众生说依如来名海法，或为说一切如来名海法，或为说依世界海法，或为说一切世界海法，或为说依佛受记海法，或为说一切佛受记海法，或为说依如来众会道场海法，或为说一切如来众会道场海法，或为说依如来法轮海法，或为说一切如来法轮海法，或为说依如来修多罗法，或为说一切如来修多罗法，或为说依如来集会法，或为说一切如来集会法，或为说依萨婆若心海法，或为说一切萨婆若心海法，或为说一乘出离法，或为说一切乘出离法。善男子，我以如是等不可说法门为众生说。善男子，我入如来无差别法界门海，说无上法，普摄众生，尽未来劫，住普贤行。善男子，我成就此甚深自在妙音解脱，于念念中增长一切诸解脱门，念念充满一切法界。时善财童子薄夜神言：奇哉天神，此解脱门如是稀有，圣者正得，其已久如。夜神言：善男子，乃往古世，过世界转微尘数劫，有劫名离垢光明，有世界名法界功德云，以现一切众生业摩尼王海为体，形如莲花，住四天下微尘数香摩尼须弥山网中，以出一切如来本愿因莲花而为庄严，须弥山微尘数莲花而为眷属，须弥山微尘数香摩尼以为监错，有须弥山微尘数四天下，一一四天下有百千亿那由他不可说不可说成。善男子，彼世界中有四天下，名为妙床，中有王都，名普宝花光，去此不远有菩提场，名普显现法王宫殿，须弥山微尘数如来于中出现，其最初佛名法海雷音光明王，
礼佛初时有转轮王，名清净日光明面，于其佛所受持一切法海旋修多罗。佛涅槃后，其王出家，护持正法。法欲灭时，有千部异众千种说法，近于末劫，业祸障重，诸恶比丘多有斗争，乐着境界不求功德，乐说王论、贼论、女论、国论、海论，即以一切世间之论。时王比丘耳语之言：其哉苦哉，佛于无量诸大劫海及此法聚，云何汝等而共毁灭？作是说已，上升虚空，高七多罗树，伸出无量诸色焰云，放种种色大光明网，令无量众生除烦恼热，令无量众生发菩提心，以是因缘彼如来教，复于六万五千岁中而得兴盛。时有比丘尼名法轮化光，视此王女百千比丘尼而为眷属，闻父王语即见神力，发菩提心永不退转，得三昧，名一切佛教灯，又得此甚深自在妙音解脱，得以身心柔软，即得现见法海雷音光明王如来一切神力。善男子，于汝亦云何？彼时转轮圣王随于如来转正法轮，佛涅槃后，兴隆末法者，岂一人乎？今普贤菩萨是，其法轮化光比丘尼，即我身是。我于彼时守护佛法，令十万比丘尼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得不退转，又令得现见一切佛三昧，又令得一切佛法轮金刚光明陀罗尼，又令得普入一切法门海般若波罗蜜，赐有佛星名离垢法光明，赐有佛星名法轮光明记，赐有佛星名法日功德云，赐有佛星名法海妙音王，赐有佛星名法日智慧灯，赐有佛星名法花床云，赐有佛星名法焰山床王，赐有佛星名甚深法功德月，赐有佛星名法智普光藏，赐有佛星名开示普智藏，赐有佛星名功德藏山王，赐有佛星名普门须弥贤，赐有佛星名一切法精进床，赐有佛星名法宝花功德云，赐有佛星名寂静光明记，赐有佛星名法光明慈悲月，赐有佛星名功德焰海，赐有佛星名智日普光明，赐有佛星名普贤圆满智，赐有佛星名神通智光王，赐有佛星名福德花光灯，赐有佛星名智狮子床王，赐有佛星名日光普照王，赐有佛星名须弥宝庄严像，赐有佛星名日光普照，赐有佛星名法王功德月，赐有佛星名开复莲花妙音云，赐有佛星名日光明像，赐有佛星名普光明妙法音，赐有佛星名狮子金刚那罗燕无畏，赐有佛星名普智勇猛床，赐有佛星名普开法莲花身，赐有佛星名功德妙花海，
赐有佛星名道场功德月，赐有佛星名法具炽然月，赐有佛星名普光明记，赐有佛星名法床灯，赐有佛星名金刚海床云，赐有佛星名明称山功德云，赐有佛星名旃檀妙月，赐有佛星名普妙光明花，赐有佛星名照一切众生光明王，赐有佛星名功德莲花藏，赐有佛星名香艳光明王，赐有佛星名波头摩花音，赐有佛星名众相山普光明，赐有佛星名普明称床，赐有佛星名须弥普门光，赐有佛星名功德法成光，赐有佛星名大树山光明，赐有佛星名普德光明床，赐有佛星名功德吉祥像，赐有佛星名勇猛法力床，赐有佛星名法轮光明音，赐有佛星名功德山智慧光，赐有佛星名无上妙法月，赐有佛星名法莲花净光床，赐有佛星名宝莲花光明藏，赐有佛星名光焰云山灯，赐有佛星名普觉花，赐有佛星名种种功德焰须弥藏，赐有佛星名圆满光山王，赐有佛星名福德云庄严，赐有佛星名法山云床，赐有佛星名功德山光明，赐有佛星名法日云灯王，赐有佛星名法云名称王，赐有佛星名法轮云，赐有佛星名开悟菩提智光床，赐有佛星名普照法轮月，赐有佛星名宝山威德贤，赐有佛星名贤德广大光，赐有佛星名普智云，赐有佛星名法力功德山，赐有佛星名功德香焰王，赐有佛星名金色摩尼山妙音声，赐有佛星名顶际出一切法光明云，赐有佛星名法轮炽盛光，赐有佛星名无上功德山，赐有佛星名精进具光明云，赐有佛星名三昧印广大光明观，赐有佛星名宝光明功德王，赐有佛星名法具宝盖音，赐有佛星名普照虚空界无畏法光明，赐有佛星名月相庄严床，赐有佛星名光明焰山云，赐有佛星名照无障碍法虚空，赐有佛星名开显智光身，赐有佛星名世主得光明音，赐有佛星名一切法三昧光明音，赐有佛星名法音功德藏，赐有佛星名炽然焰法海云，赐有佛星名普照三世相大光明，赐有佛星名普照法轮山，赐有佛星名法界狮子光，赐有佛星名须弥花光明，赐有佛星名一切三昧海狮子焰，赐有佛星名普智光明灯。善男子，
如是等须弥山微尘数如来，其最后佛名法界成智慧灯，并于离垢光明劫中出兴于世，我皆尊重亲近供养，听闻受持所说妙法，亦于彼一切诸如来所出家学道，护持法教，入此菩萨甚深自在妙音解脱，种种方便教化成熟无量众生。从事以来，于佛刹微尘数劫，所有诸佛出兴于世，我皆供养修行其法。善男子，我从世来，于生死业无名昏昧诸众生中而独觉悟，令诸众生守护心诚，舍三界诚，助一切智无上法诚。善男子，我为知此甚深自在妙音解脱，令诸世间离戏论语，不作二语，常真实语，恒清净语，如诸菩萨摩诃萨能知一切语言自性，于念念中自在开悟一切众生，入一切众生言音海，于一切言辞悉皆变了，明见一切诸法门海，于普摄一切法陀罗尼以得自在，随诸众生心之所宜而为说法，究竟调伏一切众生，能普摄受一切众生，巧修菩萨诸无上业，深入菩萨诸微细智，能善观察诸菩萨藏，能自在说诸菩萨法。何以故？以得成就一切法轮陀罗尼故，而我云何能知能说彼功德行？善男子，此佛会中有主业神名开覆一切树花，汝亦彼问菩萨云何学一切智，云何安利一切众生助一切智。尔时守护一切成主业神欲重宣此解脱意，为善财童子而说颂言：菩萨解脱深难见，虚空如如平等相，普见无边法界内，一切三世诸如来出生无量圣功德，正入难思真法性，增长一切自在智，开通三世解脱道，过于刹转微尘劫，尔时有劫明净光，世界名为法焰云，其成号曰宝花光，其中诸佛兴于世，量与须弥陈述等，有佛名为法海音，于此劫中先出现，乃至其中最后佛名为法界焰灯王，如是一切诸如来我皆供养听受法，我见法海雷音佛，其身普作真金色，诸相庄严如宝山，发心愿得成如来，我暂见彼如来身，即发菩提广大心，誓愿勤求一切智，幸于法界虚空等。由思普见三世佛，即以一切菩萨众，亦见国土众生海，而普攀缘起大悲，随诸众生心所乐，示现种种无量身，普遍十方诸国土，动地疏光雾寒时，见第二佛而亲近，亦见十方刹海佛，乃至最后佛出兴，如是须弥陈述等，如诸刹转微尘劫，所有如来照世灯，我皆亲近而瞻奉，令此解脱得清净。尔时善财童子得入此菩萨甚深自在妙音解脱故，入无边三昧海，入广大总持海，得菩萨大神通，获菩萨大辩才，心大欢喜，观察守护一切成主业神，
以记赞曰：以行广大妙慧海，以度无边诸有海，长寿无患至藏身，威德光明住此众，了达法性如虚空，普入三世皆无碍，念念攀缘一切境，心心永断诸分别，了达众生无有性，而于众生起大悲，深入如来解脱门，广度群迷无量众，观察思维一切法，了知正入诸法性，如是修行佛智慧，普化众生令解脱，天视众生调御师，开示如来智慧道，普为法界诸寒食，说离世间众不行，以助如来诸愿道，以受菩提广大教，以修一切变行力，以见十方佛自在，天神心境如虚空，普离一切诸烦恼，了知三世无量刹，诸佛菩萨及众生，天神一念悉了知，昼夜日月年劫海，亦知一切众生类，种种名相各差别，十方众生生死处，有色无色想无想，随顺世俗悉了知，引导使入菩提路，以生如来誓愿家，以入诸佛功德海，法身清净心无碍，随众生乐现众色。时善财童子说此颂已，礼夜神足，绕无量匝，殷勤瞻仰，辞退而去。浮城东记，童子南巡，百城烟水渺无垠，知时亦长轮，五十三人，一曲贺阳春。贺阳春。